就知道你会偷看，我可不会再上当了。想吃不会自己做吗？一天到晚就知道吃我。吃饭呢？来了。咦，今天有西瓜，我去拿个勺子来吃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个西瓜要冰一下才好吃，我先去冰一下，待会儿我们一起吃。哦，你先吃这几个鸡蛋吧，哈。这个男人太小气了，拿几个鸡蛋打发我。西瓜呢？西瓜在厨房呢。好吧，那我去吃。这回终于轮到我了吧？有人，我的大狗哥。